在宿舍的阴影里，伊桑孤独地站在角落，而校长的目光如冰刃般刺骨，他的话语充满了无情的命令。伊桑的心被恐惧紧紧攫住，他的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，更无法想象未来的日子将如何度过。然而就在他沉浸在对未来的恐惧中时，家人却坐上车准备离开。殷勤的轰鸣声如同告别的号角，深深地刺痛了伊桑脆弱的心灵。看着汽车渐渐远去，他的眼泪再也无法抑制，晶莹的泪花在他乘车的双眸中打转，孤独和绝望笼罩着他幼小的身影。这一刻他仿佛失去了全世界。突然校长粗暴的喊叫声将他从悲痛中唤醒，他才意识到寄宿生活才刚刚开始，但对于一个9岁的读写障碍儿童来说，适应新的环境谈何容易。他的内心充满了迷茫和不安。在宿舍的喧嚣中，伊桑独自坐在床上，眼角还挂着未干的泪珠，仿佛是孤独的星辰即将陨落。周围的同学都忙碌地换着衣服，而他却像是被世界遗忘的角落，静静地沉浸在自己的思绪中。用餐时他面对着眼前丰盛的美食，却如同面对着一片荒芜。他的心灵似乎迷失了方向，对周遭的一切失去了兴趣。夜深人静，他常常坐在床头，眼睛映着窗外的月光，任由回忆如潮水般涌来，实在无法入睡。他只好偷偷地躲进浴室，让泪水在水流声中悄然滑落。